好，那这款 TuneBox 在 Windows 笔电上面呢，或电脑上面，它有一个无线传输的解决方案。那它就是要去官网下载的 WiFi Music， 一个无线音效卡。对，然后你下载安装完之后，就可以在桌面看到这个 WiFi Music 的图示。OK， 那右下角这里呢，就可以看到在同一个网域下的2个 TuneBox， 就是刚才设定好的轮1和轮2。那它不仅仅是你在播音乐或是看影片的音效，它就是连 PC 上面的音效呢，它其实也会在上面。对，就是如果你有一些笔电上的特殊的音效，它都会显示在上面。它现在就不会看影片。那其实，在应用的话，就是看影片当然是比较适合，因为有时候笔电的喇叭不一定会设计的很好，或者是你会外接自己的音响，就是扩大机，就是那种音响比较好的音响设备的话，整个音效体验也会比较不一样。